国家公路交通安全管理局 NASA 正在对本田超过140万辆汽车展开调查，原因是收到投诉称这些车辆的发动机可能存在故障。涉及的汽车主要为2016至2020年款的车型，包括本田的 Pilot、Ridgeline 和 Odyssey， 以及 Acura MDX 和 TLX。这些汽车都配备了 3.5 升 V6 发动机。存在的问题是连杆轴承可能会出现故障，导致发动机无法正常运转。本田去年因相同问题召回了近25万辆汽车，相关的保险索赔达到1450起，未有报告任何人员伤亡。尽管如此， NASA 还是接到了173起投诉，指出未被召回的车辆也出现了类似问题，其中一名车主报告了一起未造成人员伤害的车祸。本田已表示会配合进行调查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